欢迎来到卢叔讲经典，一句经典道尽人生，读懂变化，看清人生。人生其实很简单，却也很复杂。简单是因为每个人都会面对相似的问题，恐惧、焦虑、迷茫、内耗。复杂是因为我们看待这些问题的方式往往被习惯、偏见或者理所当然的生活节奏绑架了。佛教故事一直被认为是修行的教材，或者是高深哲理的象征。但如果我们用另一个角度去看，它更像是一面镜子，照出你不敢正视的现实人生。这一部分，我们先从第一个故事说起，一个小人物的选择与执着。故事的主人公是一位普通人，他每天都努力工作，照顾家人，对朋友热心，表面上看起来无可挑剔。然而，他的内心却无比疲累。原因不是因为他不努力，而是因为他一直在用努力掩盖自己的迷茫。故事里，他的师父告诉他，你每天做的事情，很多并不是为了你真正想要的，而是为了不面对你害怕的那个现实。这句话刺耳，却真实。现实生活中，我们每个人都可能犯这个错误。工作忙碌，学习不停，社交应酬，家庭责任，看似付出，看似努力，其实是在逃避一个选择，你的人生方向到底对不对？接着，佛教故事会带我们看到第二个层面，内耗的代价。故事里，主人公因为害怕失败和被拒绝，总是退一步再退一步。每一次退让，都像是把自己绑在一条看不见的锁链上。日子久了，他发现自己越努力，越累，越迷茫，仿佛走在无止境的轮回中。这里的重点是，努力不等于正确。佛经告诉我们，判断比勤奋更重要。很多人之所以痛苦，不是因为不够拼，而是因为方向错了，却还在拼命。故事的第三个层面是关于放下。这里的放下，并不是放弃责任，也不是放弃人生，而是放下错误的执着。在故事里，主人公开始明白，一些关系，一份工作，一个选择，如果让自己不快乐、不自在，那就需要停下来审视，甚至勇敢地放手。这种放下，是佛经智慧里最核心的提醒之一。人生的大坑，不在于环境，而在于不愿意认清自己真正的需求。再来，故事会带我们看到心态陷阱。主人公常常告诉自己，我这样已经很好了，我已经尽力了。这句话听起来温暖，实际上是一种心理内耗的标志。它让你停止审视，停止改变，保持表面稳定，却慢慢消耗掉真正的自由。佛教故事的巧妙之处，就在于用简单的日常生活场景，把深刻的心理现象描绘出来。你看着主人公的选择，心里会不自觉点头，因为你也曾经这样做过，为了安全感，为了面子，为了不被否定，拼命努力，却越来越迷失。这也是为什么佛教故事即便千年流传，仍然贴近现实。它讲的不是理论，也不是说教，而是我们每个人内心深处正在发生的事情。接下来，我们会看到第二个故事。这个故事会更直接挑战你的直觉。你以为忍耐就是美德，但其实过度的忍耐会把你拖进深坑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什么是真正值得坚持的事情，什么是被习惯绑架的努力。当你看懂这一点，你就开始学会区分正确的努力和错误的消耗。这一部分，我们深入分析佛教故事里
最常出现的5种心理陷阱。这些陷阱其实就是现代人生活中最隐形的消耗力量。1. 忍耐过度，你以为美德，实际上在消耗自己。佛教里讲的忍耐，原意是调节情绪，保持觉知，但很多故事里，普通人会把它理解成无条件忍受一切不公与压力。故事中的主人公因为害怕冲突，长期忍受不合理的关系、工作安排，心里累，但嘴上仍然说没关系。表面看来他是好人，值得称赞。实际上，他把自己的生命能量交给了外界，换来的是暂时的安稳和假象的和平。佛经提醒我们，忍耐不是忍气吞声，而是明智选择什么时候坚持，什么时候放下。长期的无意义忍耐是消耗心理，慢慢让人失去主导权。2. 用忙碌掩盖方向迷茫，我在努力的错觉。佛教故事里有一类人物，总是忙得不可开交。他们起早贪黑，事情做了一大堆，但心里空空的，甚至不知道自己到底在为了什么。现代生活中，我们也常见这种情况，不停刷工作邮件，加班加点，社交应酬，只为了填补内心的不安。佛教故事提醒我们，行动要有方向，忙碌本身不是价值。用忙碌掩盖迷茫，最终只会让你越走越远，越努力越疲惫。3. 用付出换安全感，看似善良，实则交易。佛教故事里有这样一个细节，主人公为了被认同、被需要，总是无条件付出。现代人也一样，家庭、朋友、同事，每个人都可能用付出来换取安全感。你付出了时间、精力、情绪，心里在想，如果我不这样做，人会离开我。佛经在这里提醒，付出应该出于真实意愿，而不是恐惧或交换条件。一旦付出变成交易，内心的自由就被束缚，累的不是别人，而是自己。4. 执着结果，你以为坚持，其实是折磨。佛教故事里最经典的主题之一是放下结果。主人公常因为太执着于预期的结果而痛苦，考试、升职、关系、投资，每一次不如意都是一场内耗。佛经告诉我们，努力要专注于过程，放下对结果的执着。执着结果会让你忽略眼前的选择，也容易被意外左右情绪。现代社会中，很多人掉入结果陷阱，越想证明自己越优秀，越怕输，越焦虑，越迷失。佛经智慧提醒，真正的大智慧是在行动中保持觉知，而不被结果绑架。5. 拖延与逃避，以等待为借口。佛教故事里有的人物，总是等待正确时机，拖延行动。故事里的师父会轻描淡写地提醒，你等的不是时机，是你的胆怯。现实生活里，我们也容易把拖延美化为稳妥，把逃避说成谨慎。佛经智慧告诉我们，不行动是最大的内耗。你以为稳妥，实际上在给自己制造未来更大的困境。佛经智慧总结这一部分，忍耐过度内耗自己，忙碌掩盖迷茫，假象努力，用付出换安全感，失去自由，执着结果，情绪被绑架，拖延逃避，时间和机会消耗。每一个陷阱都是佛教故事里反复提醒的智慧，他们不是教你修行，而是教你在现实人生中保持觉知，避免无意义的消耗。我们讲了佛教故事里的5大心理陷阱：忍耐过度，
用忙碌掩盖迷茫，用付出换安全感，执着结果，拖延逃避。这些听起来像古代故事，但它们真实存在于现代每个人的生活中。我想用几个日常案例，把这些智慧落到你我身边，让你看到佛经其实一直在提醒你现实人生的痛点。案例一：忍耐过度。小林是一家中型公司的中层管理，表面上工作踏实认真，总是对上司、同事言听计从。他经常加班到深夜，为了不和同事争执，他会把自己的意见咽下去，生怕冒犯别人。表面上他是典型好员工，同事都喜欢他，但他心里越来越累，头疼、失眠、焦虑。佛经里说，忍耐不是忍气吞声，而是智慧的选择。小林的故事告诉我们，不分轻重的忍耐只会让人生消耗殆尽。如果能在关键点放下，表达自己的真实想法，他的能量就不会被无意义消耗，也不会慢慢迷失方向。案例二：忙碌掩盖迷茫。小美是一名自由职业者，她的生活被忙碌填满，写稿、开会、接单、学习课程、刷社交媒体。朋友问她：你忙什么呢？她回答：没什么，就是忙。忙碌让她感觉自己有价值，实际上她对自己的方向并不清晰。佛教故事中，类似人物每天做着很多事情，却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真正值得的努力。这里的佛经智慧告诉我们，忙碌不等于努力，努力也不等于前进。审视方向，比机械付出更重要。案例三：用付出换安全感。小张总是照顾朋友，加班帮公司，承接额外任务。他希望别人喜欢他，需要他，认可他。表面上他很热心，实际上他在用付出换取安全感。佛经提醒我们，真正的自由来自内心，而不是通过付出来交换认同。当付出变成交易，你累的永远是自己，而不是别人。案例四：执着结果。小王考公务员失败3次，每一次都熬夜刷题，调整策略。家人和朋友都说，你努力了，总有一天会成功。他心里却越来越焦虑，考试之外的生活完全被绑架，失去了自由和快乐。佛经告诉我们，放下结果，专注行动。执着于不可控的结果，只会增加内耗。当小王学会专注于每一次练习本身，而非考试成绩，他的心态才开始平静。案例五：拖延逃避。小李计划创业，但总在等待最佳时机。他阅读无数书籍，听各种讲座，列无数计划，却迟迟不行动。最终1年过去，他发现自己仍在原地，机会悄悄流失。佛经智慧，不行动是最大的内耗。拖延的美化，让你错以为自己稳妥，其实你正在消耗时间和机会。通过这些案例，你会发现，佛教故事里的智慧，并不是抽象的哲理，而是现实生活中每个人都可能踩的坑。5种心理陷阱：忍耐过度，忙碌掩盖迷茫，用付出换安全感，执着结果，拖延逃避。认知先行，行动有度，放下错误的执着，才能真正避免人生大坑。到这里，我们已经讲过佛教故事中的5大心理陷阱，也用现代生活案例展现了他们如何真实地消耗每个人的精力。但故事讲完，案例看完，如果停在这里，你可能还会想，那我该怎么做？怎样才能避免被这些陷阱拖累？佛教智慧给出的答案，并不是直接的技巧，
而是觉察、认知和方向感。现代人普遍有个误区，以为努力、忍耐、坚持就是正确，实际上很多消耗是无意识的心理习惯。你总觉得必须答应别人的请求，害怕拒绝。你每天忙碌，却不知道自己真正想要什么。你付出时间和精力换认可，你拼命追求结果，你总找理由拖延。觉察的第一步是承认这些行为存在。佛经里说，知止而后有定。只有先知道自己陷在哪个坑里，才能开始调整，而不是盲目努力。很多人把忙碌、付出、忍耐等当成美德，其实只是心理负担。佛经提醒我们，努力应有方向，行动应有意义。放下无用的执着，是止损，不是放弃。实践方法很简单，每天花5分钟问自己，我今天的努力是在推进目标，还是在掩盖迷茫？做选择时问自己，这是我真正想要的吗？还是为了别人或习惯？通过不断觉察，你会慢慢分清哪些付出是有价值的，哪些只是心理内耗。忍耐过度，学会在关键点表达真实想法，而不是压抑。忙碌掩盖迷茫，花时间审视方向，而不是只看时间表。用付出换安全感，付出出于真实意愿，不用换认可。执着结果，专注行动而非结果，心态更自由。拖延逃避，勇敢迈出第一步，及时止损。举个例子，小李以前总拖延创业，等完美时机。他开始做一个小实验，每天只做一件最关键的事，并记录结果。1个月后，他发现自己已经前进了一大步，而拖延带来的焦虑感大大降低。这就是佛经智慧的现实运用，从觉察开始，把小行动落地。觉察之后，最关键的是改变思维模式。过去，忍耐等于美德，现在，忍耐等于判断加选择。过去，忙碌等于努力，现在，忙碌等于有方向的行动。过去，付出等于安全感，现在，付出等于自愿加价值。每一次重构，都是在给自己更自由的人生空间。佛经反复提醒，心理耗在错误的地方，生命就被浪费。当你学会觉察，分清消耗与价值，将佛经智慧落地生活，你会发现，人生中的大坑已经不再那么可怕。我们讨论了觉察、方向感和行动策略，让佛经智慧可以落到生活里，而不是停留在抽象的故事中。回顾这5大陷阱，你会发现它们的共同点：看似美德，看似努力，实际上在悄悄消耗你的人生。它们的存在，是因为我们没有觉察自己真正的需求。它们让你用习惯的方式努力，却越努力越迷茫。佛经智慧的作用，就是在告诉我们，不是你不够努力，而是你的努力方向出了问题。每个陷阱都有对应的觉察方法。忍耐过度，问自己，这是我真正想做的吗？还是害怕冲突？忙碌掩盖迷茫，问自己，我今天的行动是推进目标，还是填补空虚？用付出换安全感，问自己，我付出是自愿，还是为了别人认可？执着结果，问自己，我能专注过程，而不被结果绑架吗？拖延逃避，问自己，我是不是在找借口，而不是解决问题？觉察只是第一步，行动才是关键。佛教故事的智慧，
并不是让你停下来自责，而是提供一个可以落地的行动指引。每天花5分钟写下你最重要的事情，分清什么是真正有价值的努力，什么只是心理内耗。尝试在小事情上练习放下错误的执着，观察自己何时忍耐过度，何时拖延逃避，并调整。通过这种微小可执行的方式，佛经智慧开始与现代生活融合。你会发现，人生不再被无形的内耗牵着走，行动也更轻松有力。佛经一直在提醒我们，人生的痛苦不在外界，而在内心未被觉察的执念。你以为坚持是美德，你以为忍耐是责任，其实他们可能正在悄悄消耗你的人生自由。卢叔送你一句话作为结尾：真正的大智慧是在放下错误的执着后，活得更自由。这里是卢叔讲经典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